世间万物本由情所生，即使花会凋零，人会离别，但他们情之所处，则会永远长存。青山镇不能有妖怪存在。我是青山观的道师，这是我的全部家当，你只要把它除了，这都归你。你敢？所有的相遇都是命中注定的。他已经为我死过一次，如今天地之大，你再无他容身之所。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我劝你这次少管闲事，枉费你这一身的修为，竟然看不出他们死有余辜。若生命中的每段旅程都往复不息，我愿能再次与你相遇。